刚吃完牛鞭饺，就想喝点百香果。嗯，这个是百香果原浆，一点水都没加。今天刚收到货，嘎嘎新鲜。哎呀，嘎嘎酸，但是百香果的味儿是真的很好喝。拿它拌个蜂蜜，冲个蜂蜜水。就来这么多，太酸了，这一下都灌进去，我跟你说肯定得胃疼。